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频道。今天的视频是一期外套合集的分享，有棉服、面包服、机车夹克、鸡皮夹克、羊羔毛等等。我的身高是1米58，体重是90斤。买外套比较在意几个点，一个是不能显胖压个子，一个是宽松，里面塞衣服还能活动自如，最重要的是保暖。那么如果你对今天这期视频的主题也感兴趣，就请继续看下去吧。也欢迎大家在弹幕给这些外套打分，从1到5吧，让我知道大家更喜欢哪一些。第一个是这个绿色的仿羊羔毛的泰迪外套，它的价格是179，长度是67，上身刚好盖住屁屁。它的毛是这种一撮一撮的，整个看上去有一种颗粒感的感觉，光泽也很好。这件外套虽然是宽松的落肩设计，但版型还是偏 H 型的，不是一些泰迪外套会把面料堆砌在腰胯部，视觉上会压个子。可以看到它的肩线处理也不错，我的肩宽是37，骨架属于比较小的，并没有不合适。在里襟以及翻领下面的一些地方有皮质的拼接，是个很好看的灰绿色。因为只有一层仿羊羔毛，里面就是普通的内衬，保暖性肯定不及皮毛一体或者羽绒服，但是在仿羊羔毛的外套里面算是比较厚实的了。第二个是这个粉色的灯芯绒外套，它的价格是149，长度是58，上身刚好盖住半个屁屁。它的内里以及整个袖子都是这种洁白的滑滑的小绒毛，就很温暖，做工挺好的，极少看到线头。这个长度和宽松度对我来说是比较友好的，既可以稍微挡下假胯，又不会很长，比较百搭。袖筒比较宽松，针织以及正常厚度的毛衣都可以活动自如。翻领和袖口都有白色的绒毛，这时候你搭纯白色的或者米色的裤子都会格外的搭调。可能会有争议的是它的袖子，虽然是落肩设计，但是胳肢窝的地方并不宽，有点拧吧。第三个是这个黄色的短款面包服，它的价格是129，长度是65，我觉得这个是超值中的超值。它的版型非常漂亮，胖胖的但又不显臃肿，有一种羽绒服太空服的感觉。它的袖子是一个插肩袖，这个设计可以尽可能的减少堆积在你肩膀地方的填充物，以及它的版型是微微 A 字型的，所以尽管它很蓬松，别人还是可以从你胸面以上的地方感受到其实你很瘦。下摆左右两边有两个抽线，收紧了就不怕漏风，领子是个立领。第四个是这个酒红色的棉服，它的价格是179，长度是63，穿上也是刚好盖住半个屁屁。它的面料不是一般羽绒服那种滑滑的面料，而是有一点磨砂质地，因为是加厚的，比我刚才那件黄色的要厚实一点，但是广东地区那件黄色的已经够了。我这个上身视频可能看起来袖子很紧，其实没有，我这几件棉服的袖子都是超宽松，穿脱方便，活动自如。这件的版型跟上一件很不同，它是 H 型的，袖子是普通的袖子，没有领子，是个连帽的棉服。比较特别的设计就是它的抽绳以及门襟的地方是拉链加排扣的设计。我这两个棉服选的都是车线比较适中的，把衣服分成四格，也是市面上比较多的款式。车线是用来固定里面的填充物的，太稀疏了容易跑棉，保暖性不会太好，太密集的款式又很土气，一般4-5格是最好的。第五个是这个酒红色的皮毛一体的机车夹克，它的价格是168，长度是67。皮毛一体我觉得还是短款的修身版型呢更有机车夹克的感觉，这个是中长款的，袖子各方面对我来说都有一点大，还是不是很推荐1.6米以下的妹子尝试。但是它特别保暖，广州这边的冬天虽然没到零下，但是腰风特别大，它外面的皮质就超抗风，去年冬天最冷的时候我出门都可以只穿一件薄薄的针织加上它，里面不知道是什么神仙毛，在室内空气流通不太好的时候穿它会很闷热。但是呢，它的走线就没有很优秀了，因为是皮毛一体的，在拼接的地方都是皮夹着毛直接露出来。第六个是这个深棕色的毛绒短外套，价格是158，长度是61。看图片的时候我以为是那种比较难推开的毛，结果到手是这种很顺滑，触感很舒服的毛。这个外套我拿到手才发现挺难搭配的，因为自带贵妇气质，就不是我能 hold 得住的类型。模特的穿搭倒是我挺喜欢的，配了两个皮质的扣子可以绑在手上，但是不绑紧的话很容易掉，这个衣服还是时装性比较强一点。
第七个是这个黑色蓬蓬款的外套，它的价格是128，长度是65左右，前短后长，无帽设计。它的袖子也是插肩的，但是袖管填充了太肥大的点，最下面的一节可以绑成一个喇叭袖，有一个像围脖一样的小立领，没有帽子，胸前是两个口袋，腰间左右两边各有一节抽绳，可以调节腰围。这个设计使这件衣服女性化了许多。同款还有一个卡其色的和一个杏色的，那两个颜色会更温柔一些，让我纠结了很久。最后一个是这个仿羊羔毛的鸡皮夹克，它的价格是249，长度是48，穿到腰结束的地方。这个的保暖性就很一般了，穿个初冬吧，15度左右。它的版型是 H 型的，外面是这种很复古的鸡皮，里面是这种仿羊羔毛，面料比较硬挺。这个衣服的款式对于身材更好一些的人来说肯定是不错的，但是不太适合我。像我这种脚胯比较宽、大腿比较粗的人，买这种版型比较修身、长度在胯以上、下摆又收口的外套，胯和腿的缺点就会更明显，上胖下细，上面细，下面就显得更胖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上期靴子和鸡的视频真的超感谢大家。这期视频福利继续，把你最喜欢的外套留言在评论区，例如喜欢外套2，然后再帮我点赞收藏，我会从评论区抽一位朋友送出他最喜欢的那件外套。评论多我们就加码，快去留言吧。那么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